干电工维修的都会得一种病，而且是治不好的那一种。呸！不要被这条视频误解，这个是我爸身体不舒服，动了一个小手术。我说的病是职业病。刚把我爸推到病房，发现了这个故障，有一个灯不亮，而且还闪。另一个正常，但是我爸怕黑，拉上窗帘之后，这边这个灯打不开。每口是一个双开，各自控制一个灯，就这一个，碰巧可以打开，但是灯会闪，而且明显开关里面有电流声。这个时候我的职业病就犯了，相信每一个干安装维修的都这样。这个病的症状就是看到很多不对的地方，一些故障都想把它给处理好。反过来，如果说自己家里出现这样的问题，那就懒得修了。不是灯坏了，我先给他把灯弄。本来是想找护士反映一下这个情况，把灯给处理一下，但是转了一圈没有发现有护士。幸好我去哪儿都带着自己的工具，既然没人，那我就给他帮忙处理一下。啊？没事，我拿东西去了。你睡觉都行，睡觉都行。啊，睡觉都行。你不照着灯，你对着热是吗？啊，我照着灯。看这个故障现象是不是很明显？就是里面虚接了。新入手了一款指针万用表，正钛的。这款万用表性价比很高，也是智能防烧的，而且精度也很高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。这看记录是干嘛的？你休息吧。没想到我爸这么胆小，也可能是刚从手术室出来的原因。拆开这个开关看一下，一看这个开关就是指压式的，不是拉扣式的。看这个线，螺丝没有压到铜线，压到了边沿，就相当于把这个铜线给夹住了，所以造成虚接。那就拆掉这根线，中间还有打火烧黑的痕迹。反正都已经拆开了，那两根线都给它拆掉。像这种指压式的开关插座，在接线的时候，我们尽量把这一个线头稍微给它对折一下，这样可以加大它的一个接触面积，不会造成虚接打火。这种指压式的开关就是一个螺丝棍，如果线太细的话，容易压不到线，造成虚接。如果是拉扣式的，还稍微好一些。这个病房里面就我爸一个人，但是用电钻声音还是很大。为了不影响其他房间的病人休息，还是用螺丝刀给它紧一下。最后再把开关面板安装上，给它压紧。现在再来看一下，可以正常关灯开灯，这样这个故障我们就已经修好了。我爸还没睡呢。睡觉吧。给你开着灯睡觉哈。这条视频不是逞能，也不是为了找这些素材，就是单纯的灯出了故障，我爸又怕黑，而我正好会，所以就给他顺便处理好了。这条视频也是一个证据，如果医院的相关人员看到这条视频，我也可以解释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